吃牛排喽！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，560买了一箱牛排骨，这块排骨皮瘦鲜香，看着很攒劲。我们今天做椒盐牛排骨，叫上朋友美美的啃一顿。把牛排分一下，把牛排剁短一点，这骨头梆梆硬。先给牛排骨焯水，给倒上葱姜、料酒，把浮沫撇掉。水焯好了，把它捞出来，焯完水的牛排冲洗一下，牛排再次下锅，放上葱姜，放入鲜叶、八角、花椒、桂皮、草果、红曲米、白胡椒、辣椒，少来点酱油，加点盐调个底味，烤架上给它卤着，加点青红辣椒，切点盐醋末，再剁点蒜末，锅里来点羊，炒个椒羊，盐炒热，倒入花椒，把盐和花椒的水分炒干，好了，出锅，把它们碾细，椒盐里面来点盐焗鸡粉，辣椒面，白糖，给它拌匀了，锅里来点油，油温七成热，放入排骨，把排骨的水分炸干，把排骨炸香，炸香后捞出，锅中留底油，倒入辣椒、盐、醋、蒜末爆香，倒入炸好的排骨，小火给它翻炒均匀，撒上椒盐，给它拌匀了，
牛排装汤了。酒倒上，来来来，天冷，我们先喝一杯。来来来，看我的大牛排。可以。啊，这技能。再来一块。啊，这慢脆肉吃得过瘾啊，带劲的哈。是要现吃，哎，你了，这吃起来太爽了。来来来来，就这大蒜，就这蒜吃起来香。来来来，好，味道就是不一样。咱就是要跟咱好吃啊。嗯嗯。来来来来，再干一杯。来，干杯！干干干干干杯！哈哈哈哈！啊，来一块吧，是。你看这肉炖的都脱了骨了，你看，就是脱骨好吃，吃起来爽。嗯，吃，很多的了。岁数啊，打完酒啊，这吃菜真过瘾啊。嗯，这才能吃出西北人的豪爽来了。嗯，吃，你吃吃。来，干杯！来，干杯！